记录健康，为身体把关。欢迎收看《健康日记》，我是张家芳。每一个人都有咳嗽的经验，但是有一些人忍都忍不住，不停的酷扫，到底原因是什么呢？我们今天很高兴邀请到2位特别来宾，以及现场的3位观众朋友，一起来跟我们讨论咳嗽这个议题。首先，第一位特别来宾是信德诊所家医科医师蔡承彦蔡医师。家芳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另外一位特别来宾是联合报医药组记者杨新杰。家芳好，大家好。提到这个咳嗽呢，相信在座的人应该没有人没有咳嗽的经验吧？我们先来看看今天的第一个健康笔记本，来考考各位。咳嗽如果多久可能是慢性疾病呢？第一个是3天以上，第二个是3周以上，第三个是1个月以上。我们先来问 Jeff， 你觉得正确答案是？我选择3周以上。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咳嗽超过1个礼拜，我就觉得很难受了。1个月又太久了，所以我选择2。折中就是了。洋洋呢？我选1个月以上因为其实身边的朋友啊，很多就是在回去复诊1、2次都还蛮常听到的，所以我觉得应该是1个月以上才是慢性疾病，就已经超过了2、3次以上，就大概超过1个月了嘛。美玉你的答案呢？我选择3周，因为我觉得3个礼拜已经很受不了了，应该会有什么问题了吧？应该咳这么久，对，是，所以3周跟1个月都有了。蔡医师，我们正确的答案是？通常应该是3周以上。3周以上，因为一般来说，你一般的感冒或是支气管急性发炎，通常1个礼拜会好。那最慢应该至少在2个礼拜、3个礼拜内，你应该都会痊愈了。如果说你咳到3周以上的话，通常可能就要考虑一些其他的病因这样。就不只是一般单纯的慢性支气管炎，或者是一般的感冒嘛。对。所以我们这一题的正确答案其实是2。其实提到这个咳嗽啊，不知道说你们应该每一个人都有这样的经验。美玉，你最印象深刻的经验是什么？我在求学的时代有一次大概咳了半年都没有好，然后找了半年，然后找了好多家医院，然后都没有办法去停止这个咳嗽，然后终于找到一家给我一个特效药好了，可是就换了药物过敏，让我整个嘴唇都溃烂这样子。对在想说好不容易咳嗽好了说，结果换嘴巴有问题。对，换的那种药物过敏这样子。后来停掉之后就好了吗？后来就变得又要治疗那个药物过敏的部分。好可怜。对，我想说快好了说这样子。是洋洋你的经验呢？我想要分享，就是我在国中的时候要考基测，然后那时候压力很大，所以就可能压力大，然后抵抗力比较弱，所以我那时候就是一咳嗽就咳了大概2个月，然后还接着鼻窦炎，然后鼻涕都是黄绿色，然后就带着这个感冒去大考。然后就很可怜，就是边考试边流鼻涕，然后因为我不敢洗，我怕影响到别人作答，因为在大考。你心肠真好，通常应该要大声一点，其他人会考不好，真的影响他们，对不对？然后或者是去后面洗鼻涕看一下答案，对不对？所以我那时候我就准备一堆卫生纸啊，然后就这样堵住它，就让它不要滴到我的考卷，然后这样作答，然后当然就是考不好，然后又考第2次，又考第2次，对好可怜哦。Jeff 你的经验呢？事实上我比较不容易生病感冒，也比较不常就是生病这样子。那我曾经就是严重到感冒，就是一直咳嗽，然后咳到连就是痰啊很多，然后就是咳到最后连痰里面都有血丝了。对，然后声音喉咙一直都非常沙哑，然后到最后有点声音就是没办法出来。对，那多久啊？大概也差不多两个多礼拜，对，持续这样子。听起来都蛮可怜的。欣姐，你有这样的经验吗？我有咳嗽，有一次就是喉咙很痛，然后可是又有痰卡在里面，卡很深，没办法这样子吐出来，然后就又想咳嗽，可是每次一咳嗽喉咙就会好痛，然后所以每次咳嗽都要先深呼吸，因为真的是很痛，对。天哪，蔡医师，像他们这样子，感觉已经快要病入膏肓了。有人咳了半年，咳了2个多礼拜，甚至咳出血丝。好，欣姐一咳就痛，这个在门诊很常见吗？其实在门诊很常见啊，不过所以通常如果说你咳嗽，当然大部分人说感冒会自己好，可是如果说你真的咳到受不了，你去找医师，
吃一些缓解的药物，也会让你比较舒服，你身体会比较舒服。那也许可能可以找到一些比较并发的原因，这样子说为什么会咳那么久啊等等的。所以如果说你真的受不了，也不要忍啊，就是去看医生这样。对，不要忍到都已经咳血出来了。对对对。其实讲到这个咳嗽啊，因为刚刚听到有一些人不同的这种症状嘛，我们咳嗽是不是也有一些分类？而且有一些人他晚上咳得特别严重，感觉整个肺都快要被咳出来了。其实一般我们咳嗽通常先会问病人说你到底咳了多久了，然后咳嗽有没有合并有痰啊，有没有合并发烧啊，或是其他的症状。那所以说，通常我们刚刚提到说，如果说你咳嗽咳了很久，3周以上，然后通常就要考虑一些其他慢性的原因啦。那一般来说，我们大概可以分成几个啊，就是白天咳、夜晚咳，还是说你不定时的就会咳。通常白天咳的话，有时候可能会是慢性咽喉炎哦，这一类的病人通常会觉得，喉咙好像有卡的东西，然后咳也咳不出来，吞也吞不下去，有点像干咳这样。对。那或是有一些人他有长期鼻子可能过敏啊不好，鼻涕倒流。也许他没有擤出来，那鼻涕一直往后流，那鼻涕刺激到这个呼吸道黏膜，因为它反射性的要把这个对排出来，鼻涕排出来，所以就会诱发你咳嗽这样子。对，那有一些夜晚咳的人，像有一些胃酸逆流的病人啊，有一些胃酸逆流的人，他可能会合并，比如说胸口灼热感，或者说躺下去的时候会更严重，因为我们躺下去的时候，那个胃跟食道的比较平嘛，所以胃酸比较会跑上来，对，那就会刺激到咽喉，他就会觉得，怎么晚上躺下去咳得比较厉害，或是有一些气喘的病人，通常大家会觉得，气喘是不是应该会听到 hum 的声音？可是其实有些人对不一定，他可能是以慢性咳嗽来表现，对他可能不会有很喘的这种感觉这样子。对，那再来如果说你是不定时咳又咳很久，他可能就要考虑一些肺部疾病，比如说像肺结核啊，或是有没有肿瘤啊等等的这一些，那个就要医生去综合判断。那有一些药物，有一些某一类的降血压药物，它也会引起咳嗽。所以说，如果说你有慢性咳嗽不好的问题，你一定要跟医生说你现在有吃哪一些药，这样子。对，因为有可能是药物引起的。那再来就是有一些小朋友，他可能小时候会乱吞东西。对，那有时候吞乱塞鼻孔。对，你爸妈也不知道。对，因为临床上的确有这种案例，就是小朋友吞进去，结果掉到支气管。就一直咳不好，后来去照 X 光才发现说他怎么支气管卡了一个异物这样子。那这怎么办？要夹出来吗？对，要夹出来。所以原来咳嗽也有分不同的这么多的种类，但是有一种欣姐还蛮有趣，它是咳超过3周以上，然后结果后来发现是梅将军在作怪啊。对，像之前就有一名10几岁的高中生，然后他就连续咳了3个礼拜以上，他有时候会一开始的时候有发烧，后来就都 OK， 可是看了几次医师，他吃药的时候都会不咳了，可是一停药之后还是继续一直咳。后来他去就医时候，医师就问他说他有没有其他的症状，但是他有那个腹痛还有头晕的症状。后来在照 X 光发现说他的肺叶有那个发炎的状况，就疑似是梅将军感染。是，虽然梅将军并不是非常常见的细菌，但是如果说因为他的那个潜伏期很长，大概到2到3周，那他要排出体外，可能也常需要3到4个月才可以完全的把细菌排出体外这样子。所以像蔡医师，梅将军这么可怕，要3到4个月才会排出，那他不就这一整季都在咳？其实一般来说，梅将军是一种比较特殊的细菌应该说病菌，因为它通常用一般的抗生素治疗是没有效果的，它通常要用一些比较特殊，像是红霉素这一类的抗生素吃，才可以把它打死。那这一类的病人，通常有时候他可能就是有时候可能咳，但是也不是咳得很厉害，或是有一点轻微的发烧。那有些人可能会合并肌肉酸痛啊、头痛啊。那比较严重的病人有可能会并发心肌炎啊，或是脑炎等等的。对，那所以说，通常如果说你咳很久没有好，通常医生会怀疑说，有没有可能是梅将军感染？因为有些人可能轻微梅将军感染，他自己免疫力好，自己就好了。但是，对，如果说他免疫力不好的话，有可能就会梅将军就会在你体内待很久的时间。对，那通常小朋友咳嗽，那个梅将军感染的机会会比大人来的高一点，这样。
而且它这个传染力会不会很强？就是例如说一个小朋友得，然后3、4个月才会排出，所以整班的小朋友都快要中奖。有可能，有可能。其实除了这个小朋友比较容易得梅浆菌之外啊，蔡医师，我们知道说有一些老人家他可能一直不停的一直咳，喉咙又觉得很痒，但又咳不出东西，那他就会想说，我这个是百日咳还是肺结核？到底两者之间的差异是？百日咳跟肺结核它是由2种不同的细菌引起的啦。那通常因为现在台湾都有普遍施打疫苗，所以你在小时候应该就有打过百日咳的这个疫苗。那所以现在百日咳在台湾比较少见啦。那肺结核的话，通常它就是一个法定传染病。那它通常有时候你跟一个肺结核病人接触，你不一定会马上发病，它可能结核菌会躲在你的身体里面。对，那通常当你可能年纪大了，或者是说你又再次去接触到结核杆菌的病人，有可能才会发作出来。对，或者在你免疫力差的时候，它就会跑出来。对，那老人家通常有时候真的免疫力会比较差一点，所以通常大家会想说，肺结核大部分都是老年人好像比较多。对对对。我们想要咳嗽的时候啊，然后喉咙都会很痒，想止都止不住，是为什么？那因为咳嗽其实是一种身体的反射反应啦。那在我们的呼吸道上皮其实有很多的接受器，那它可能会接受物理性的刺激或是化学性的刺激。所以当你有一些异物刺激，或是温度啊、湿度啊等等的刺激到你这个接受器以后，你身体的第一个反应就是会，比如有异物的话，它会让它排出来。那排出来的方法就是让你喉咙会痒，你就会想咳。对对对，所以它是一种身体的反射反应这样子。像我啊，只要有一点咳嗽或者是打喷嚏，然后我就会跑去看医生。然后像我外国朋友就会觉得说，有那么严重吗？他们就非常淡定的这样看着我，就很疑惑。然后因为我会觉得说，因为小病不一会变大病啊，那是真的是我太过紧张吗？因为其实一般来说啦，感冒大部分都是有一些病毒引起的。那其实针对这些病毒其实是没有什么特效药。所以一般来说，你感冒会好，其实是你自己抵抗力把它的病毒清除掉了。那你看医生，医生只是给你一些症状治疗的药物，可能止咳的啦，让你鼻水不会流那么多啊，让你稍微比较舒服一点。那你也许比较舒服一点，你一般人会觉得说，那我就好了。其实你不是真的好。对，所以外国人其实他们通常，因为他们可能看医生也贵，所以他们通常又远，对，所以他们通常就是他们知道说一般感冒如果没有合并发烧或者是其他比较严重的症状，他可能就是多喝水、多休息。你多休息，你免疫力好，你身体自然很快就会从感冒康复。那有没有一些缓解咳嗽的方法呢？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广告之后告诉您。